大家好，我是 Tony， 我现在在我家附近的虎山自然步道，今天要来这边 Tony 开讲，那顺便拍一拍这边的风景给大家欣赏。我今天要谈论的主题是源自我最近收看中国知识网红罗振宇罗胖，他拍摄了一集文明之旅的节目，聊到他拜访中国社会科学院民俗学者施爱东老师的时候，施老师问他一个问题，就是中华民族认为自己是龙的传人，那你认为这个共识是什么时候形成的？罗振宇不假思索就回答说，这应该历史蛮悠久的吧，因为龙是中国人共同的图腾，所以中国人说龙的传人，说不定是从上古时代就开始了，至少在宋代应该就形成了吧。那施老师听了以后就哈哈大笑，其实没那么久啦，这件事情就是上个世纪80年代的事情而已。因为当时有一首流行歌曲《龙的传人》，在央视的春节联播晚会上，有歌手演唱这首歌，那后来就传唱中国大江南北，从此中国人就自称是龙的传人了。所以其实只有几十年之间的历史而已。而施老师又笑着说，中国人怎么可能是龙的传人？在帝王时代，龙是天子的象征，只有天子能穿龙袍。那谁是龙的传人？当然是皇帝生的皇子皇女，有皇家血脉的才是龙的传人。一般老百姓怎么可能说自己是龙的传人呢？而《龙的传人》这首歌，事实上创作是来自台湾，是在1978年美国政府宣布跟中华民国断交的时候，当时台湾的一位文青侯德健，在短短的10天之内创作出《龙的传人》这首歌，而成为一首爱国歌曲。当时传遍台湾大街小巷，我们学生都一定会唱。那后来这首歌就在中国大陆发红发紫。罗振宇分享这个故事，就是告诉我们说，其实很多我们认为习以为常的观念，事实上是后人创造出来的，它并不是来自一个历史悠久的传统。我举龙的传人为例，就是为了介绍今天的主题。我们现在常听到中华民族这个观念，也常有人会说中华民族是炎黄子孙，所有中国人的身上都流着相同的血脉。但其实中华民族的说法及观念是近代的产物，它大约是形成于清朝晚期至民国初年。而中华民族的观念事实上是向日本学习来的。为什么？这要从鸦片战争说起。晚清时代1840年，中英爆发鸦片战争，大清帝国战败，随后又有英法联军的打击，于是中国有识之士开始觉醒，主张应当学习西方船坚炮利的新科技。大清帝国因此展开新的改革运动，史称自强运动。而同一时期，日本则因黑船事件被迫开放通商，而感受到西方的强大威胁，因此有识之士展开倒幕运动，主张尊王攘夷。后来德川幕府大政奉还，由明治天皇亲自主政，而展开明治维新。而约30年之后，中日爆发甲午战争，大清帝国惨败，随后八国联军攻陷北京，大清帝国摇摇欲坠。而日本在甲午战争之后，仅仅10年之间，又在日俄战争击败俄罗斯帝国，一跃而为东亚强权。当时陷于苦闷的中国知识分子，看到日本明治维新以后的富国强兵，而燃起了无限的希望，所以中国的知识界就兴起留日的风潮。连主张推翻大清帝国的革命党人，也是以日本为基地。例如中国革命同盟会就是在日本东京成立的。而当时因为戊戌变法失败，遭到通缉的康有为、梁启超也是逃往日本避祸。梁启超是当时很有影响力的知识分子，由于他的文笔好，文章广为流传，因此他的影响力更远超过他的老师康有为。梁启超待在日本期间，钻研日本改革成功而中国改革失败的原因，他有很深的一个感慨。梁启超当时说，日本是一个国家，但中国从来就不是一个国家，而是只有朝代的观念。所以当蒙古人征服中国，中国人成为亡国奴的时候，那蒙古人在中国建立的政权，中国人还承认它是元朝。那后来满洲人消灭了大明帝国，占领中国，建立了殖民政权，
那中国的正史也承认它是清朝，所以梁启超说，中国其实没有国家观念，只有朝代的观念，所以他认为应该要效法日本。那日本跟中国有什么不一样呢？日本的天皇制度是万世一系，都是由同一血缘的帝王作为国家的元首。即使某一段时期天皇的权力旁落，甚至出现战国时代，甚至更换天皇，但就是没有人敢推翻天皇制度，自己当起天皇。而日本大约从久远以前就自认为是大和民族，而中国人则长期以来都没有这样的民族观。于是梁启超就效法日本大和民族的观念，而首先创造了中华民族这样的观念。1911年，辛亥革命爆发，大清帝国见势不可为，于是末代皇帝宣统帝溥仪发表退位诏书。诏书写道：“总其人民安堵，海宇易安，人和满汉蒙回藏五族完全领土为一大中华民国。”所以中华民国至少是五族共和。不过，在梁启超提出中华民族这样的观念之后，这个观念就一直被演化及创造，最后变成汉满蒙回藏都是中华民族，而且有共同的祖先炎帝及黄帝，大家都是炎黄子孙，都有相同的血脉，而以这种新的观念来教育国民。而其实这样的做法，反而是让各族都背祖忘宗，而去认神话传统的炎帝及黄帝为祖先了。其实梁启超的想法，用中华民族的观念来团结各族，是立意良善，后人却把中华民族的民族这个词的概念搞混了，所以才会闹出炎黄子孙的这种笑话。我们读过西洋史都知道，19世纪的欧洲是民族主义的时代。那日本明治维新的时候，积极的吸取西方的知识，当然也吸收了民族主义这样的观念。那民族主义的民族，它的英文原字是 nation， 所以当时日本把 nation 翻译成日文汉字的时候，就把它称为民族。那其实这样的译法是有一点点字义上的混淆，因为民族这两个字很容易让人联想起种族、人种，但事实上 nation 的原始意义并非如此。所以有学者认为应该将 nation 翻译为国族较为妥当。Nation 是指生活在一块土地的人们，他们对于国家有共同的想象，有共同的文化价值，形成的命运共同体，那么就自然形成一个 nation state， 就是民族国家，或者较精确来讲是国族国家。所以梁启超提出的中华民族，其实是从日本学来的 nation state 的概念，根本与种族无关，却演化成中华民族、汉满蒙回藏都是炎黄子孙的血统论。谁不承认自己是炎黄子孙，就是背祖忘宗。而台湾有些人因为反对这样的中华民族炎黄子孙血统论，却创造出台湾民族论，强调台湾的汉人都有平埔族的血统，与中国大陆的汉人血统是不同的，并非炎黄子孙。在我看来，这完全是搞错了方向。当别人创造出虚伪的血统论，那你也创造出虚伪的血统论来对抗它，这样不是同样的荒谬吗？请问台湾民族血统论如何去说服台湾的新住民？他们可能是来自越南、印尼、菲律宾、乌克兰，或来自其他各个地区的不同人种。你如何说服他们或他们的孩子，他们的身上也共同流着平埔族的血脉呢？作为同一个 nation， 你能说服他们的，绝不是我们拥有共同的祖先或血统，而是在这一块土地，我们有共同的价值，我们共同追求民有、民治、民享的自由民主社会制度。所以民族 nation 的本意根本与血统无关，而是人民对国家有共同的想象、共同的文化信念与共同的价值所形成的命运共同体，那就会形成同一个民族 nation， 形成一个民族国家 nation state。 人民是不是来自同一种族，是不是有相同的血统，根本就不是 nation 民族的意义所在。以上就是我今天的Tony开讲，介绍中华民族这个观念形成的历史。
如果你听完这个开讲的内容，你还自认为自己是炎黄子孙的话，那么你可能真的是对不起你真正的列祖列宗了。我今天的开讲就到这边结束，谢谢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